再拿出1颗橡石，之后可以拿回更多橡石哦。原来是管理森林的黑熊，想让大家有更好的生活环境。与聪明的地质商量后，提出了造林计划，承诺拿出橡石帮忙的动物，之后可以获得更多的橡石。于是松鼠把橡石交给了地质，地质给它印有熊掌的枫叶，承诺到秋天时就可以拿回更多橡石。在黑熊与地质的分工合作下，顺利执行了他们的计划。当秋天来临时，松鼠用枫叶换到更多橡石，森林也更茂密。故事里，橡石相当于货币，而枫叶则是债券的概念。人类社会中，中央政府为因应各项政务支出及短期资金调度，发行公债及国库券。早期债券以实体形式发行时，印制债票的成本高，且有运送、点交及保管等作业风险。本金利息到期时，持有人必须持债票亲自到银行兑领，费时又不方便。为了解决种种问题与提升作业效率，中央银行创建无实体公债制度，建制中央登录债券清算交割系统，开启了国内有价证券无实体化的时代。登录债券系统连结清算银行，由中央银行担任跨行连线中心，采层级式账户架构，办理所有中央登录债券交易的清算交割，并登录持有人权益。当交易双方分属不同清算银行，交易成功后需办理跨行款项清算交割时，系统透过与中央银行同资系统连结，同步办理债券及资金的转账，安全又有保障。债券到期的本金利息也是经由清算银行自动拨入客户的存款账户。债券从标售发行、登录转账到还本付息，整个生命周期都是透过系统完成。系统攸关政府募集资金及债券市场运作，是我国金融市场重要的关键基础设施。中央银行将持续精进登录债券业务，提供更优质、更有效率的服务，无形中促进我国债券市场的发展，也无形中守护我们的自然家园。哇，好棒